Hello， 大家好，我们今天晚上要住在鸟窝里。哦，我要遗憾的通知你，不是这个鸟窝，是这个鸟窝啊！哇塞，这是科幻片里面的场景吧？我们现在位于瑞典北部树屋酒店，而这家酒店的神奇之处就是可以让你体验住在树上的感觉。你可以选择住在机舱里或者飞碟中，当然还有刚刚看到的鸟巢和这个圆形的生态圈。当时疫情的时候，设计师在这住了1个多月，然后呢就想邀请周边的小鸟一起住进他的房子，于是就做了这个生态窝。它周围的那个小方块全是鸟窝，有360个鸟窝。哇！我们今天真的要住进鸟窝了。这么全部都是这些鸟窝，所以我们住的时候有可能会看，而且大家可以看这个鸟窝，它不只是装饰，它里边是有这些瓜子儿的。对，刚刚我就看到了一只小鸟在这吃东西。这个鸟要怎么进去呢？有洞的。哦，是这样，它不是说鸟住在里边，它是全部都是有可以住的，这个地方是吃的。有吃的，这个圆的是住的，对。真好啊，就是森林里面的自助餐。我们进里面看一看。哇，你这个里边还是这种悬空的，风景好，直接就是这个展望性特别棒。晚上你坐在这里的时候，你的面前是特别多扇窗户，然后外面是全都是鸟窝，可能随时都会看到有鸟儿过来吃饭来休息。然后你就在这个地方，我感觉可以坐好久吧。然后这个树屋里边的客厅是这样的，让我看看坐在这个沙发上是什么风景。坐在这边的沙发上一靠，我的妈呀！不好意思，我太词穷了，这个我真的不好描述，太漂亮了。然后往上看，它这边这个吊灯也是这个鸟巢形状的，然后这边也有。然后你再看看头顶儿，它的采光整体的特别好，然后墙壁呢都是这种黑色的，你能够 focus 在这个窗外的风景，这是我觉得很喜欢它设计的这个地方。然后我们再爬楼梯上去，它有个两层楼。哇，上面这个好像是卧室哇塞，这个简直是被森林环绕的一个床。大家看我现在这个在房间里的光线就特别好。我还发现了一个它这边的设计规律，它是每一个角都会有这种3面窗户。看这边呢是3面，在你的床旁边，然后这个客厅的这个前面部分也是这3面，然后有一个地下的这一部分，然后在这个角上也是有3面。都不敢想象躺在这个上面睡觉会有多么的有意思。床上发现有这个 EX30 的小模型，这个我们能拿走吗？哇塞，可爱耶！没错，我们来到这里是为了参加 EX30 的试驾活动。让我们把时间拨回到上午，没想到刚到机场就能和朋友面基。可以拍吗？在当时芬兰那边跑的，看看这位是谁？茉莉，关注了好久了，今天见到真人了，神奇，居然是在瑞典。你是常住在哪里啊？挪威，托尔姆瑟是吗？对，在一个小岛上。真好啊，太羡慕了。欢迎过来玩啊！好呀。这次沃尔沃为我们准备了小可爱的 EX30，我们就开着它参加接下来3天的活动。已经能看到这边停满了 EX30，全是蓝色草蓝。然后我们呢现在是3个人一块坐这个车，所以我们有很多行李。这箱子给我。我们把那个板拆了，现在放了3个23寸的行李箱，然后呢左边还有一些空间，塞了一个我们的摄影包，然后其实还可以再塞一个小包，这是它的后备箱的空间。哇，第一次坐进 EX30，内饰的确也是不一样，感觉这个内饰还蛮简洁蛮好看的，坐进来感受挺棒的。我特别喜欢内饰的配色和环绕在眼前的繁星饰板，饰板是由回收的旧窗框等材料制成，经由特殊的洒料工艺，把回收的彩色粒子随机喷洒在上面，因此每一台都独一无二。
这台 EX30还搭载了回音壁技术。最近经过北海道索尼大佬的教诲，我对音响的认知也算是有了些突破。听一下这个阿玛卡多音响。这是第一次是加酒加在那个瑞典。OK? Yeah, it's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大家第一次被查酒驾是在哪里呢？我是在这个瑞典小镇。小姐姐听说我是第一次被查，所以特别热心问我需不需要拍摄留念，真是一次特别的体验。大家看我们在这个地方粘了一个运动相机，因为经常看 Top Gear 啊之类的，他们会有很多拍车的镜头很酷，我想学习一下。烦了，坏了！刚刚在拍一些镜头，放在旁边也粘着，因为可能上面泥我没擦干净，它没粘紧，掉了之后被车压了，给压废了。相机没事，但是这个吸盘是废了。我正式封你为牛粪大王。对，我还怎么知道他来了一个这样的地方？是他给你导的吗？还是你自己钻进来的？导的呀，可能是我走错了。没事没事。哦。我的手上现在就是牛粪味儿！我的天哪！你看我现在这么开车，我都不敢给它弄脏了。嘴叼运动相机。我们看到这个 Tree Hotel 的 logo 了。哇，现在天气好好啊！你们知道吗？那个不是有一个猫头鹰嘛？那个旅行的 APP， 它发布了有12个这辈子一定要去住一次的酒店。Tree Hotel 是其中之一。它是从全世界范围选的。You have to help me with the names. So we have G, Jianghua. Yeah. You're staying in the Mirror Cube. OK. Bad news， 我们俩不是一个房间，拜拜了。待会儿见吧。拜拜。大家看，我的面前是一面镜子，你能分得清现实和镜中的世界吗？它的分界线在这里。来吧。看一看镜中的世界是什么样的。哦，这直接就是一个窗户。然后这边是一个床，哇，床是这样的，好温馨。你的旁边就是这么一个玻璃，然后正前方呢也是一个玻璃。现在有一个 Volvo 的 logo， 而且现在这个阳光超级漂亮。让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卫生间，它这个是非常有意思的。大家这个马桶不太一样，它里边呢有这个一个袋子把它兜着。我们刚刚这个房间被高高挂在树上，是完全没有通水管的，仅仅靠着中间这棵大树和旁边的钢缆支撑。所以卫生间也需要特殊的设计。这其实是一个带焚烧功能的马桶，每次上厕所前在里面放上袋子，结束后关闭盖子，然后袋子就会掉落到下方的一个小小焚烧池里，用600度的高温烧掉。然后在每个房间的卫生间都会有这样的一个储水器，大概有3升的水，然后如果不够了，你叫他们来给你换。这个可以喝，可以拿来刷牙之类的。样水应该是这样就出来。哦，是这样。对，我躺在这个上面看着外面的风景的感觉一定非常不同。然后我们一看，哎，我的房间里是树干，因为它这个屋子整个是用树来固定的，所以真的就是完全置于树林之中，而且是浮空的。哇，谢谢你。然后我们一路往上看，这边有一个地方可以出去，让我看一看。这儿有个自己的阳台，推开看，哇，有一个这样的阳台，关上。看这边，哇，最棒的其实是这边的风景，整个你是藏身于这个树林之中，太漂亮了。然后这边是雪原，有一点点小山，然后也可以看到其他的房间在其他的地方。真的很特别。然后我现在看完了我的房间，我们现在去看看小螃蟹住的房间是啥样的。先去抓螃蟹了。
Oh my god! Yeah, I know how to walk on the ice. Or no, thank you. We always climbing the mountain. 我来抓你了。这个酒店风景已经很漂亮，但是我觉得最漂亮的应该还是无人机的视角，看一下哦。森林才是这里的主角，每栋建筑都间隔得很开，从远处看，它们就静静地藏在树杈间，藏在叶子的缝隙里。这座巨大的生态圈用350个鸟窝把自己隐藏起来，同时也在邀请周围所有的原住民共同生活。人类也住进了自然里。我从来没这么近的看过松树。哎，走了！哎呀！哇，好黑呀！王家卫开始。哇，这都是星空哎，可漂亮了。哦，我们现在吃完饭回到这个房间里面，我一出房间就走不动了。我本来还想先找一个全景的地方拍下岩石，结果一出门，在这个画面就把我惊到了。大家看，是这个鸟窝配上树林，再配上星空，超级和谐的画面，真的是住在了大自然里面。希望今天晚上有鸟儿过来陪伴。然后这个一段岩石呢，要拍个1小时20分钟。所以我有个想法，可能我今天晚上就不睡了。这个太多角度太漂亮了，可能1个多小时起来一趟，换一个角度，想看看更多的这个房间、星空与树林在一块儿的这种感觉。大家看，我现在又来到了第2个机位，到了这个雪坡的下面，刚好上面露着一块星空，鸟巢在整个夜空下。然后现在开启新一段的岩石。然后现在我们进到房间里面，看一看这边晚上的样子啊。看看小螃蟹这个，哇，这个灯我好喜欢哎。参观费要5块哦。啊，我记得宜家有一个也是这种圆的一个灯，但是没有这个设计的这么漂亮。这完全就是这个房子的缩影，然后它这个照出来的这个光影，我太喜欢了。哎，你觉不觉得北欧人他们房间都暗暗的，都没有特别明亮？包括我现在不是在外拍岩石吗？因为房间里面灯本身也比较暗，就是显得这个房间里出去的亮光很克制，刚刚好照的那个鸟窝的光和森林和星空的这个光比很和谐，可漂亮了。这个森林的绿色，星空的蓝色，以及这个鸟巢的这个棕色，木头的颜色特别漂亮。哇，就连它这个小灯也是这个设计，能不能顺走一个呀？我觉得这一定是很悠闲的人才能够想出的创意，把房子搬进大自然里，这非常的北欧，而且需要懂它的人才能感受到这种设计的魅力。想想设计师真是一个很棒的职业。小岛秀夫在冰岛寻找死亡搁浅的灵感，树屋酒店的设计师用设计把对自然的爱具象化，沃尔沃的设计师在拉普兰的极光下找到了氛围灯的色彩。就这样，我一晚上对着生态圈这个屋子拍了3段岩石。第2天早晨从静屋中醒来，迫不及待想要看看森林里的蓝调时间。大家早上好，这里是 Tree Hotel 的日出。哇塞，简直就是科幻片里的场景，太美了。然后再把这个门给关上。哇塞，这 Oh my god，
大家能看到镜子和现实世界的分界线吗？哇，在这样的地方，光是醒来这件事就已经很浪漫。现在要去找小螃蟹了，看看它的鸟巢怎么样。哟，你咋这么吓人呢？一早上起来人在这儿呢，你说句话呀！哎，螃蟹， Hey bro， 你怪吓人的，吓的就是你。太恐怖了，你这个，妈呀，太吓人了！我的相机还在底下，我去拿一下。这把昨天2件事都在这儿拍的。来 ，S3 给你。现在房间里的氛围有多么绝。然后呢，在清晨的蓝调时间，你就可以坐上这个摇椅。喂，给。这里是没有窗帘的，基本上阳光照进来你也就醒了，你的作息也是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在这里，时间流淌得很快，不知不觉阳光就透了进来。就最中间地平线这一块，太阳刚刚升起来的时候，染红了最中间这一排树，可有意思了。而且瑞典几乎各个地方都能够很早的看到日出，就是因为它基本上没有什么山，都是平原，都是森林。诶，那边有人出来了。我觉得你应该进来拍一下这个。我刚刚在这边洗了个澡，我的方针其实一直都错了，我一直都不想睡觉嘛，然后想去把这个酒店怎么样把它拍好，拍到更多角度，然后也老是到外面去拍，然后飞无人机。但是当我真正的放下相机，放下无人机，我开始使用这个酒店的时候，你开始真的体验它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个太不一样了。我不是一直在想鸟什么时候能来吃瓜子儿吗？就在我刚淋浴的时候，那个鸟它就飞到这个盒子这边吃了这里的瓜子儿，而且不止1只哦，2、3只。可能因为无人机的噪音会比较大，然后人站在外面，你会觉得有人嘛。我住在这个屋子里边，你就真的融入进了这个大自然。然后更离谱的是，这个洗澡的地方也很神奇。大家有没有见过洗澡的这个控制面板？它是触屏的。然后它不仅仅竖屏的，它整个就像那个苹果的那个 Apple Watch 那一样，它是转了那调节温度。然后它的喷头有2个喷头，一个这种喷头它是磁吸的，居然是。然后另一个就是在顶上的这个，我觉得用顶上的这个体验是最好的。它最离谱的就是大家可以看，我可以先打开一下，它会让你等一下，Start。OK， 它现在让我改温度了，比如说我调到39度，然后需要等待一下时间。OK， 现在水出来了。水出来了之后，最让我震惊的 ，OK， 现在大家能不能看到这个蓝色的字儿出现了 ？Water Safe， 它居然会把淋浴的水都收集起来，然后准确的写出来收集了多少升。
我也是第一次知道原来淋浴用水量这么大，但是它全给你收集起来了。502升现在是全部都通过100的这个地方给你收集起来了。然后呢，如果你站在这个地方淋浴的话，你就可以看到这样的风景。全方位的展望树林。然后我刚刚就是在这个视角看到这个地方小鸟过来吃瓜子儿的。这个外边的可能是它吃剩的，我就不吃了。我来个这个地方，大家看这是树屋上的瓜子儿哎，这是瑞典树屋上的瓜子儿哎，好像没有什么不同，挺饱满的，尝一口。哦，这个感觉是生的，就是完全没炒过。我们吃过都是炒过的那种。炒了吧？但是对，有点炒，但是还蛮香的。你吃到刚开始没味儿，你越嚼到后面，它就是那个瓜子本身没炒过那个清香味儿，不错。所以住这个房间，你也会得到吃不完的生瓜子。那到这里就看完了生态圈这个房间的日出、日落、星空，也看完了内装修以及浴室的体验。这间屋子的价格终于要揭晓了，13500瑞典克朗起，也就是大约9100人民币。不知道大家觉得值不值呢？虽然价格很贵，但我觉得它还是能带给你一些独一无二的体验。接下来的早餐时间，沃尔沃的内饰设计师向我们阐述了他的设计灵感。Mist, this interior, the inspiration here is really like this morning, like this kind of misty feel and very nature inspired. And the inspiration for this was really like fresh, like the blue sky yesterday, this like cold, or can be in the summer as well, but really fresh, really like. And then in those cars we have the flax deco. 他的很多灵感都是来源于大自然。讲到亚麻饰板的时候，他送给了我们每人一包亚麻种子，说一切都是从这一粒粒的种子开始的。如果我们把它种下，就会开出蓝色的花。我听完了之后就觉得改变了我很多想法。我觉得他们就是顶级的，都是顶级的艺术家，跟我们之前去哈苏的展一样，都是艺术家，只不过他们做的是车，我们做的是照片，其他人拍的是电影。对，我觉得艺术是相通的。到这里，试驾活动其实才进行了一半。第2晚的酒店也是非常独特的，叫 Arctic Bath， 漂浮在吕勒河上。最中间的圆形建筑就是酒店的前台、餐厅和桑拿室，以及冰河浴场。旁边的这些则是客房，它有一个很好听的名字——北极域浮动舱。其实这些建筑在夏季是真正漂浮在水面上的，到了冬季就被冻结。其实也就在 Tree Hotel 的隔壁，开车不到10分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苹果的新剧《群星》，女主就是瑞典人，开着沃尔沃带着女儿横穿冰湖，在冰面上开车其实是瑞典人冬天的日常。因为这里学驾照的时候有一项就是要体验在冰面上失去控制的感觉，所以在住进第2晚的酒店前，沃尔沃也为我们准备了这个特别具有瑞典特色的环节——冰上试驾。大家看这么好的天气，今天是我最期待的。这边已经摆好了，1、2、3、4，像4个虎鲸一样。然后那边还有一些别的，这算是见到活生生的 EM90了。Hi, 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 OK， 我们要开始开了。We need everybody to get into the car first, and then we go for a master lap. 哦，黑这 And 玩 I 意 want you to go in this order. Break off. 1, 2, 3. Roger that. 滑之后，这个车的闻气就在动，这个确实是感受很真实。刚刚立博问我们要不要用4驱的，然后令斯很开心的选了2驱。4驱抓地力那么强，在地上滑不起来。然后这个呢，它又能滑，但是呢，它又会给你控制在一个可控的范围。
叫薛定谔的飞机，你知道吗？就是你守护它了，你看着它，你观测到它的那一瞬间，它就是完好的。快去救他，快去给他捡起来。哦，腿儿在呢，腿儿都在呢，头也是好的，就是掉了一个桨叶。哦，薛定谔的无人机，看吧，就看吧，你观测它的那一瞬间，它就是才会决定最终的结果。Do you have some tips for? How to drive? Yes. Yeah, it's all to find balance in the car. Try to move the weight from the front tires when you start to turn. Turn the steering wheel, hit the brakes a little bit, and feel the car start to slide. And when you want to turn on the other way, turn the steering wheel in the direction you want to go, and turn the steering wheel and tap the brake. Wow. Don't steer too much. 像我这样就是标准的错误示范，可能也是想寻求刺激吧，故意开的比较放飞。像这位老师，他开起来就像是行云流水一般。总的来说，涉及到冰面驾驶，轮胎是特别重要的，最差也要高性能雪地胎，最好是我们这样的丁胎。车也需要有很好的四驱和防滑系统，不要在拐弯的时候打太多方向，也不要把刹车踩太多。冰雪驾驶还是需要非常多经验的，不论如何，安全都是第一位的。接下来再开车不到10分钟就能抵达北极浴场了。哪个是刹车，哪个是油门？它是有抵抗我觉。然后它的档位变成这个档把了。不是，我真的每次都要确认一遍，中间是刹车，右边油门，对吧？要不还是我来吧。刚刚有那个弹幕说让女司机新手不要上路，那你就是永远扼杀我开车的可能性。哎呀，可以，专业。16分钟，对不对？你买保险了吗？人身保险？买了，有的。生跟签必须要保险，而且我完全没有问题，我完全信任他。有保险。Totally。No。你相信沃尔沃吧，能救你一命。相信沃尔沃。走吧，16分钟。我开的会很龟速，但是我不会，我只是有时候需要辨别一下方向。小朋友的驾驶技术越来越高超了，因为你看那方向盘的。嗨，大家看，这是我们本次 EX30试驾之旅最后看到的一个日落。真的运气太好了，这2天都是晴天。那么今天呢，我打算做一些改变。就昨天就是一直想着拍各种素材，然后要拍到尽可能多的角度。然后我决定今天好好的放松一下啊，拿上相机，好好的看看日落，拍拍照片。就因为像昨天一直都在拍视频的素材嘛，就也没怎么拍照，然后就忙里忙慌的。今天我打算好好的去享受这个日落，看看这个最后捕捉一下最后的这个色彩。现在我要走进日落里了。大家看，现在日落的颜色有多漂亮！就在我屁股旁边的就是一条巨大的冰裂缝，据说呢，这个冰也是有1米多厚。因为像昨天的话，我们一直想着去拍更多的素材、更多的角度，然后所以就一直不停的去拍视频，然后都忘了拍照。然后我就觉得最后不是洗澡的时候，真的你去享受在这个地方、这个环境里的时候，才是最棒、最放松的时候嘛。所以你就想，到底有多少拍摄角度？你永远拍是拍不完，所以我就想。这一次的这个最后一个日落，想要好好的、安静的去看一看它，真的坐在冰上去看一看冰的形状、冰上面的气泡、冰的裂缝以及天空的色彩。
然后透过取景器把这些记录下来，你会发现这是一件非常美妙的事情。怎么说？因为视频现在对我们来说也是工作的一部分，但是我觉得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把握好工作和爱好之间的这个度。我现在非常享受看着这样的日落。爽不爽？爽啊，太舒服了！你可以再转圈。因为你们是已经玩过了吗？对，你可以再滑一点地方转圈，只要不是透明的就可以。可以这个躺着转圈。对，可以躺着转圈。You have to go back. I'm sorry. Oh no. OK。我刚把车钥匙要了过来，然后把 EX30停在了我们的这个海边小屋的旁边。所以呢，今天我其实有一个新的想法，去享受最后的这个日暮的时光。跟着我一起进车里去看一看。现在呢，我们要做的就是好好躺在车内，享受日暮时刻的色彩变换。我现在要把这个屏幕的亮度也给它调暗 ，Display Brightness。然后呢，现在就把氛围灯亮度首先调到最亮。EX30的氛围灯非常独特的地方就是它有不同的场景和相应的氛围感音乐。哇，我觉得现在极光的这个氛围灯非常适合现在的色彩。我们把音乐打开吧。现在窗外的这个景色变换的太美了，我来拍一拍。我觉得车对我来说不仅仅是一个交通工具，而是一个陪伴你的东西。现在是我的视角。真的有极光来了！极光来了！我都快要兴奋死了。能采访一下吗？第一次看到极光是什么样的感受呢？昨天晚上我半夜出去也看了没有，然后今天我看到这么强烈的极光，就是兴奋快乐，还有第一次见到新事物的那种，祝年快乐，快乐就是快乐。太幸运了，太幸运了。哇哦，好强啊！这个，这从天边一直到这边，哇塞，慢过来了。我要赶快去拍了。哇，这墙头好高，居然在跳舞哎！小朋友什么时候来？哇，这真的是在跳舞，太强了，太强了。When we're standing side by side, well, there's no darkness left to hide. And I know that I've fallen so fast for you, right into your arms. And I just wanna you well with all that I am. 哇，我这个极光强灯播报了。在泡桑拿呢。哇，真的耶，真有。哇！对对，哇，挺大的，你可以过来看这个。哦，真的。但是手机带哇，好强啊！我是肯定拍不到的。哦，看到了，好美。这个夜晚，我人生第一次体验蒸完桑拿跳进冰湖。哇，脚底完全是冻结了，我的上身现在因为血有可能集中在那边，不行了。还看到了极光在跳舞。我俩并不是第一次看极光，
但第一次看极光的人的幸福传递给了我们。童年快乐，快乐就是快乐。太幸运了，太幸运了！在这短短2天内，我们第一次住进树上的鸟屋，第一次在冰湖上飙车，第一次吃极光色的棉花糖，第一次做冰雕。已经来到北欧这么多次的我们，仍然会有很多新的体验、新的惊喜。更重要的是，还会认识很多新的朋友。今天晚上一起下冷水的这个友谊啊！看到极光的幸运。对对对，太幸运了。人的这一生很长，总会有新的第一次在前方等着我们。我永远期待下一次的冒险。